这海南土包慢炖香草鸭也太香了吧！不只是香草鸭啊，别的也行啊。这家老海南人的味道，你来了不尝一尝？整个榴莲现掰现炒的榴莲大炒冰也太爽了！这么大个大炒冰榴莲呢？老铁们，来三亚这么多年，唯独香草鸭我是戒不了，3天2头我就想吃。就是你来三亚玩，住哪儿搜一下，基本都有他家店，贼方便，嘎嘎香。今天尝一尝，老铁们就他家啊，嘎嘎火，全是人，老外也不少，全是一家在这吃饭。先来个榴莲大炒冰透透。哇，这大杯呢？真是大榴莲炒的啊！它这不重庆炒榴莲吗？每一口下去都那个榴莲肉，贼爽，这个太爽了。我点的香草鸭来了啊，下菜。就是这5重香草，它里面的话分别有金不换、香茅、香菜、香芹和山酪叶。再焖一会儿的话，掀开盖子就可以吃了。你好，你的菲力包来了，这是你的文昌鸡包。你好，这个是你的海蛎煎，这是我们海南定安有卤农家猪脚包。真香啊！好，您的鸭油饭。海杂串，揭盖，把这个血鸭汁全靠在这个鸭肉里。就他家这香草鸭，文火慢炖40分钟，你吃上一次就会爱上。这香草鸭太香了，这大包啊，我还有这几包啊。咱说一包接一包，包包都嘎嘎香，就这种老式砂锅包来的东西，得劲啊！扑面而来的小香气呀，哇，受不了了，开灶！人家这一包真实在呀，干干巴巴全是肉，一点乱七八糟都没有，你说咋整啊？一点都不柴呀，得有嚼劲。你说来海南你不吃串你吃啥呀？下饭下面都嘎嘎的。这包的小味也行啊，别说鸭好吃，这鸡也嘎嘎的。大肥牛，再来一勺子鸡肉饭。哎呦喂，鸡肉饭本身就香，我再搭配这些玩意儿啊，太好吃了。话不多说，来三亚喜欢吃香草鸭，你就来他家啊，富彩雷，嘎嘎好吃。